我现在是在湖北省宜昌市的火车站，准备到火车站的附近吃个快餐。前面有一家快餐店，这个位置是在火车站旁边的客运站。炒菜火锅供应早餐快餐。快餐有哪些啊？我看一下，这有些什么菜啊？番茄炒鸡蛋，还有啊，土豆丝肉丸子，土豆烧什么肉啊？猪肉，那边是粉蒸肉。这个怎么卖的2荤2素20块钱。？2荤2素，还有其他的搭配吗？就是2荤2素。你说上柜啊？荤菜就是那个吧，丸子跟那个鸡肉块。鸡肉块，这个。鸡片就这个鸡片。蔬菜有什么？蔬菜土豆丝，还有一个番茄炒鸡蛋。还有什么？番茄炒鸡蛋。荤菜，一个蔬菜。番茄炒鸡蛋是荤菜。番茄炒鸡蛋是荤菜吗？那个花菜吧。下面荤。好。它这里只有一种套餐，就是2荤2素，它没有什么1荤2素啊，什么1荤3素都没有，只有一种固定的套餐，就是20块钱。吃饭的人一下子多了起来，大包小包的，都是应该是在这里上车的，都是些乘客。本来我是想吃一个番茄炒鸡蛋的，它这里番茄炒鸡蛋是称为是荤菜，不是素菜范围内。然后我就改了一个花菜，花菜也挺不错的。忘记把它包起来了。肉丸子，他说是那个，他说是瘦肉丸子，看起来好像是有一点瘦啊。还行吧。虽然价格比那个普通那个餐饮店的价格贵一点，但是它的质量还是可以保证的。它这个肉还是比较新鲜的。饭不够可以加的。它这个套餐就是算最便宜的，我看了一下，它那个盖浇饭都是一个统一价，28块钱，比一般的餐饮店贵很多啊。一般的盖浇饭就是14块到16块吧，这边是28块，将近是贵一半啊。火车站附近都是这样。我看了这个位置，我才想到应该是再来一份汤吧。我去看有没有什么汤。
刚才我问了一下，他这里不提供汤，没有那个什么米汤、菜汤没有，只有开水。算了吧。这个应该是肉片儿，它里面这个是腐肉。你看生意太好了，几乎已经坐不下了，那么多人，全是吃快餐的。你看我旁边还有。吃完了，这些顾客都是出门在外的旅客。